诺基亚 N70 拆机演示，请确保你的 ESD 防静电带接地良好。你需要以下工具：一个 RJ94 焊接架、金属镊子、牙科专用挑针、SS15和 SS51 摄像头起子、SS34 软线拆卸工具、一支 T6 螺丝刀、一支平嘴螺丝刀、一个充电插头和 SRT6 塑料起子。给显示窗口贴上保护膜。拆走电池后盖。以展示方法，用 SRT6 塑料起子从底部撬开扣位。小心地分开两个部分。给显示屏贴上保护膜。拆走 MMC 卡座门。取走键盘，并给内显示窗口贴上保护膜。用 SRT6 以适当力度撬开天线壳两侧扣位。拆出外部电源键，给镜头盖贴上保护膜，拆走镜头盖胶，用 SS51 摄像头起子松开扣位，并拆出前摄像头。以展示顺序扭松6颗螺丝。以展示方法翻起 UI 框组件，要注意软排线依然连接在一起。松开软排线接口。以展示方法松开 LCD 的扣位。并拆出 LCD。用牙科专用挑针挑起听筒，确保没有残留粘胶。松开基带屏蔽罩的扣位，并拆走它。每次拆走之后就不可以再使用了。轻轻下拉 UI 框组件底部，使 UI 板扣位松开。
拆走主板，并直接把它放到 RJ94 焊接架上，拆走正子。用充电插头拆走充电插座，用镊子夹出麦克风，撬起免提扬声器，松开天线壳组件的扣位，小心的拆出天线壳组件，撬起镜头保护盖，并拆走它。用 SRD6 除掉残留的黏膜，要用 RJ94 焊接架固定主板来拆摄像头，可避免背面的器件受到压力。用 SS15 以展示方法拆出主摄像头，拆机程序到此完毕。